蝶不再被吸引，玫瑰盛开很安静，远方的风雨不停，人世苍白而孤寂，徘徊无助的人群，焦虑着何时放晴。故事里的未来的只有风景，谁也摧毁不了我们的梦境，却也盼了流星划过了天际，我许下的愿望该向谁去说明。云是在浩瀚的宇宙间旅行，璀璨的夜空里满天的水晶，可我的祷告终于有了回应，我是如此相信。